2万多块钱换个油箱，开一段时间还会有。大哥从哪边过来啊？大岭山那边过来。车子是什么问题？油箱啊，上次去 4S 店他也没细说，他就跟我们说要整个油箱都换掉。那很贵哇，2万多。对，冷车的时候，特别你半箱油一起弄，哒哒哒哒哒哒。对。响声特别厉害，特别就在轮胎里面听得到嘛。对。然后现在实际上24款的这个车已经改良了，就是一个这样子，像一个菠萝的一个东西。就换这个啊，对，很多的原来一些车主花2万多块钱换个油箱，开一段时间还会有。哇，你怎么知道？因为那个蔡总跟我说过，之前也是试过这个问题，是好像是通病来的。通病了，台车都有这个问题，原配替换就好了，开出来装上去，问题就解决了。